看这一题，汤里化简这个，并以科学记号表示。我们看这个哈，这个等于多少？这个是等于6.25乘以10的负3的。哦，后面两个零嘛，所以是负3，或者是1、2、3。啊，这多少？这个是4乘以10的负2。啊，这个多少？这个是15乘以10的3次方，就1.5乘以10的多少呢？十的那个，4次方啊。我叫15乘以10的3次方，就是1.5乘以10的4次方。然后这个哈、哦，这个多少？这个是3乘以10的负3次方，哦，这是8乘以10的负1次方啊。好，那你看哦，3.15是6.25的1/2，约掉，这是2了。3的话是1.5的2倍嘛，约掉，这是2了。那2跟2又可以约掉，又约掉。好，再来哈、哦，这个4啊哈，跟8又可以约掉，这2了。那这样的话呢，就剩下什么？剩下2。乘以10多少呢？负3嘛。那、啊、这个一负1，那、啊、这里的话多少？加3了哈，啊加2，啊减4，这样等于多少？这个3消掉，那这个呢一合并的话是多少哈？这负5嘛，负5加2，负3，所以是2乘以10的负3。所以答案是2乘以10的负3。